服了没？服了没？大哥，我服了，我服了，真的，我服了，服了有一股老实点，听到没？要不我削你！哼，我现在杀害你，你不许还手啊！不还手，我他妈处死你不还手！你个小逼崽子，站住，站住，别跑啊！站住！兄弟，配合一下啊，我就拍一张。我让你拍了吗？啊？还有谁是你兄弟啊？这两天我来事儿了，心情不好，你别惹我啊，烦着呢。这个追逐梦想、放飞自我本身没有问题，但大哥你都这样了还不老实，我看担架以后你也用不上了。狗剩的，照嘴就好。好嘞，谢谢啊，祝你一路顺风。开饭喽！我去，兄弟，同道中人呐、啊，我也好这一口。哥几个都快点，敢打我，看我不废了你！不就是这藏獒吗？你们快点啊，别给我丢赖子，吃屎我可都叫上你们了，一叫你们大家就给我拉稀。你说我们俩初次见面还不知道你叫什么名呢，我叫巅峰。哎，巧了，我也叫巅峰。你说我们俩在一块了，这是不是人生的巅峰啊？那必须的。对了，那你姓啥呢？我姓杨，你呢？我姓白。